我都没有双击了，是不是我不够拼了？今天我再来拼一把，上辣椒，上辣椒面，不对自己好是不行的。接吧，再来点辣椒油。老铁们，双击能不能给一个？来一个龙虾尾。必须蘸上秘制调料，太好吃了！想吃的能不能来个双击？这个留给你们，太过瘾了！财神爷说了啊，给我双击的！